第七课，小华的衣服是红的。生词：衣服，衣服，红，红，皮鞋，皮鞋，黑，黑，裤子，裤子，条，条，裙子，裙子，黄，黄，颜色，颜色，帽子，帽子，剑，剑，说，说，衣服，红，皮鞋，黑，裤子，条，裙子，黄，颜色，帽子，剑，说。读课文。爸爸的皮鞋是黑的。爸爸的皮鞋是黑的。爸爸的衣服是红的。爸爸的衣服是红的。爸爸的裤子是蓝的。爸爸的裤子是蓝的。这条白裙子是妹妹的。这条白裙子是妹妹的。这条黄裤子是小强的。这条黄裤子是小强的。这双黑皮鞋是爸爸的。这双黑皮鞋是爸爸的。爸爸的皮鞋是什么颜色的？爸爸的皮鞋是什么颜色的？小强的帽子是什么颜色的？小强的帽子是什么颜色的？这件衣服是小华的。这件衣服是小华的。小华的裤子是红的。小华的裤子是红的。妹妹的裙子是绿的。妹妹的裙子是绿的。那双黑皮鞋是妈妈的。那双黑皮鞋是妈妈的。这条裤子不是小强的。这条裤子
不是小强的。小华的衣服是红的。妹妹问小华，哥哥，这件白衣服是你的吗？小华说，不是我的，是小明的。那件是我的，我的衣服是红色的。衬衫裤裙，这件红衣服是小华的，这件红衣服是小华的，这条白裤子是小强的，这条白裤子是小强的。那双黑皮鞋是爸爸的，那双黑皮鞋是爸爸的。我的衣服是红色的，我的衣服是红色的。妈妈的裙子是蓝的，妈妈的裙子是蓝的。爸爸的帽子是黄的，爸爸的帽子是黄的。你的皮鞋是什么颜色的？你的皮鞋是什么颜色的？你的帽子是什么颜色的？你的帽子是什么颜色的？黑的，黑的。衣服，衣服。裤子，裤子。妹妹有一条裙子，是黄的，很好看。她问小丽，你的裙子是什么颜色的？小丽说，我的裙子是红的。我还有一件漂亮的衣服，我的衣服是白的。服，剑，条，黄，盐，酷，黑，
说再见。